然后因为这游艇就不看样子，然后又看样子太苦逼了，感觉。发现了，刚才张柔看听看一个船在滑，浪有点大。我说不是，是我在滑。浪有点大。这种不好玩，就得买大的，能睡觉那种。那个其实不贵，十几万就能买。但是维修啊，这种费用比较高。对，而且你还得有地儿停。没事，你买一个那个靠海的那个房子，之前房价还没有那么火热的时候，就有关注到上面那个西雅图的房子啊，然后它那种也是200来万。哦。但是它是在一个特级游级的那种地方。哦，那很好。价也涨了。这水有多深？这水十来米吧。那就知道了。张叔先给我们量量。张叔扶着我的脚，我把你伸伸下去，然后你告诉我到底深不深。可以，我觉得你最高，你可以拽着这个。不行，我这个胳膊得发挥接你的作用。挺好玩的，所以我们要去科克兰吗？啊，真的去科克兰吗？那个真的可以连着吗？要滑多久啊？你在那个讲好是反了，啊，对，就是说太阳朝着我，是，但是要 upside down， 哦，就这个是叫这样的，对，因为它这底下多一些，这样对滑雪滑的多一些，你那样应该也行，对，它要是不对称，你看到吗？你是这样的，应该是这样的，就是 logo 对自己，但是要转一圈，就是这样转一圈，正反着吗？行吗？这样正反着吗？没有，不是。字要正着，就是你这样这样，哎，我就是这样子的呀，字是倒着的。哦，我这样，我给你说这个意思。对，要这样哈，对，这样对。行了，我们的动力又加5。对，那我们动力加10。我解锁了新的。哇！来，我给你再卖力的滑一个。走。我们是全看的啦，真是！我怎么觉得我们这个水太贵了？我觉得我们被装满了，电动。这么快啊！电，来来来。来可以啊，哇，两个人是吧，这哪儿都多，不知道，是，我感觉左前方向是一个秃子地儿，哦，好带劲啊。还喊号呢，快点！喊号都没用，好吧？哇，太搞笑，在那喊。